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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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是是是。关于时间，是时间一到呢，我们田大哥呢就准时就。没有错。报道。我这个人对这个时间观念相当的重视。对，时间就是金钱嘛。嗯，对。那么你的意思就是说，金钱也就是时间了。对，千古的定律。这个一寸光阴一寸金，对，寸金难买寸光阴呐、啊，一点都没错。是。那么他提到刚刚什么时间是金钱哈？是。谈到这个金钱呢、啊，嗯，虽然金钱是好，人人都喜欢，人人都要，不过发生在金钱身上的一些这个烦恼还不少呢。怎么说？比如说举个例子，我昨天接到一个朋友的电话，哎、结婚3年了，是。昨天通电话，一把鼻涕一把眼泪。哦。嗯，哭的。为什么跟他先生吵架，为什么呢？为了金钱呢？哦，为了钱。对，其实现在的夫妻吵架不是为钱就是为小孩。对呀、啊。不过提到钱的话，夫妻吵架这完全不能怪在这个男人的身上。这个男主外女主内，男人在外面东奔西跑，然后赚钱交给了老婆，老婆就要量入为出，把家庭料理得很好，这就对了。万一没有料理好的话，那是你无能，所以这个老婆自己要负责。好。讲得像唱歌一样啊，冠冕堂皇的话。那我告诉你，你一个月才多给我多少钱？2万块钱呢？2万块钱，对呀、啊，过手你又拿了5000呢。哎，这个我自己要有私人的花用，比如说抽抽香烟啊，坐坐车啊，这都要花钱的。好了，就算就是你说的有道理，哎，那么你留下15000块钱呢，我也是给你打理得好好啊，菜钱就是菜钱，家用就是家用，条条有理啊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别说买菜了。上次跟你去买菜，没差点没气昏在那里。哎呀，爸爸，你陪我一次的，还有意见呢你。不是，进到菜市场是又脏又乱，味道又不好。你应该买了菜赶快的走，结果你不为了3毛钱2毛钱跟人家在那里讨价还价，弄的是这个乌烟瘴气的。你看，2块5毛钱一斤的这空心菜，跟3块钱差到哪儿去了？不要跟他吵。你不晓得这些卖菜的，怎么样？我告诉你，那些3块钱的空心菜也没有比那个2块半的漂亮到多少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卖比人家贵5毛钱呢？对不对？我就是这一条理不顺，哦，所以我要讲他。我说你也不比人家漂亮，贵5毛钱干什么？对不对？你还给人家机会教育啊？啊，就是嘛。这才真是。那你拿2块5毛钱买一斤这空心菜走了就算了嘛，嗯、还拿人家一颗大葱，拎着就走，害人家在后面指着鼻子骂，这个不像话嘛！我告诉你，丢人现眼。不是丢人现眼，那个卖菜的呢，真的不会算。我一年到头帮他忙，帮多少啊？一根葱算什么吧？对不对？他还敢叫我，下次就不买他的菜。不是师傅，我是说你们这女人呐、啊，实在不懂得去经济这个金钱，该花的你花，该减的你要减，不是为了3块钱2块钱3毛2毛跟人家争。好了，你看真正去买衣服，你看这套衣服8000块，你连眼睛都没有眨一下，马上掏钱给人家，这个不对，太浪费了。什么眼睛眨一下？那明明写的嘛，不二价，你还跟他减价干什么？反正看好看嘛，漂亮穿在身上，我漂亮你有面子，对不对？是。我穿着这套衣服跟你去什么上酒席去，你就说哎呀，田太太那个衣服好漂亮，你多有面子嘛，对不对？是啊，你可有面子。那我这套衣服呢？那也是我买的吗？没错了，但价钱差很多啊。你这8000块，我这在菜市场买菜顺便买的，100块钱3件，不像话嘛，对不对？那也不是穿得好好的吗？是啊，那没有错了，我是不计较了。你看那个孩子那么小，你给他打扮打扮就算了，一套小衣服加个小裤子，2500块，你怎么花得下手？你们这个做男人呢、啊，做先生呢、啊，太不能体谅了、这个太太呢，每天为这个颜面问题多艰苦啊！怎么艰苦？那、你不看看隔壁那个李太太那个老二、你看穿那套黄的多少钱你想吗？多少钱？4600啊。4600啊。对呀、啊、咱们才什么、2500块钱。是是是。可是我也不会跟你丢人的啊。怎么样？我跟他骗说我们那套是买5600。好，这个都我们都不要去计较他嘛，对吧？何必比什么比呢？哎，哦，你不说比呢、我就没想到赖马氏。怎么样？一比呢，我想起来就生气。哪一回事？我们结婚那次吗？结婚没少你什么东西、是没有少什么东西 啊，人家隔壁那个李太太还不是结婚嘛，一个人一生当中就一次，对不对？是是是啊。那么有一次那个李太太，哎呀，田太太，这是干什么？这个手上那颗那个结婚的那颗大钻戒，钻戒怎么样？多大呀？1克拉。一克拉，我们也买了，也不是没买啊，才30分。哎呀，30分跟1克拉差不多少，你要比嘛，对不对？后来不是买了个大的吗？2克拉给你啊。你别说了，你说了又丢人现眼。嗯。哦，好好的细评下来，哎呀，给他买2克拉，哎呀，我心花怒放的，我以为真的是那么有心人。然后呢，我就带上街呢，换我来了。怎么样？哎呀，李太太，李太太。
李太太，哎呦，田太太呀，这时候这个就是这个钻戒，这个假的像真的一样。哎呀，你管它真假吗？您不是比大小吗？弄个两克拉比它大就算了。我丢人呐！那有什么好丢人的呢？弄个假钻戒给我出去求。哎，不是求，我告诉你，你们女人就是爱比，对不对？你看看，是啊，去年说让我给你买那个大衣，不买嘛你就不高兴。不是嘛？人家隔壁那个李太太。你不要老提李太太好不好呢？不嘛，人家那个李太太3年前就买了一件貂皮大衣嘛。你看看，各位听听看，这个貂皮大衣这是在0度以下的那种温度才穿得着，你买它干什么呢？说不给你买生气，3天3夜不跟我们讲话，冷战。好了，给你买了，你凭良心说你穿过几次？我穿了一次。穿了一次你还有脸讲呢？穿到身上那天的温度18-19度啊，穿个貂皮大衣跟着去参加宴会，还没走到门口差点休克了，中暑。是不是？这有什么用呢？现在放在家里吊那儿，好像烧香上供啊，没有人看都不看了，不浪费。 你讲完了没？我讲完了。你说完了没有？说完了。该我了，赶紧说。我告诉你，你不要说太太们什么买衣服干什么，我们买衣服才穿在身上啊，是啊，漂亮在身上啊，有面子在脸上啊，对不对？你们男人花钱根本看不见的。怎么看不见呢？花得蛮高兴啊。是啊，当然开心了。上酒家哪儿不开心呢？哎呀太太，你不要提到上酒家，这个商场上难免都有点应酬，对不对？应酬，日本客户从那么老远来到这以后，请人家吃顿饭，后面加点小节目不算什么，酒家都给你准备好了嘛。准备什么？哎，吃饭呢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啊，吃饭，你把你那个日本这个人，这个客户呢，给他带到家里来，我下厨房做几样好菜，在家吃饭。哎呀，这个情调气氛都不一样嘛。情调是吧？是。你想要情调是吧？哎，对。情调是人做出来的嘛，怎么对不对？你呢？把那个朋友叫到家里来呢，把灯光光暗一点，你嫌不够是不是？点个蜡烛，啊，对不对？点个蜡烛完了以后，你再嫌不够的话呢，我就放干冰。这不对的，这日本客户他吃完饭喝了点酒，人家想唱歌嘛。那就对了，我们家里不是有一部卡拉 OK 吗？把他叫到家里来唱，我还能唱两句。我唱的不好吗？我陪他唱两句。是是，我知道你歌唱的好，不过人家得有人陪着你这个。哎呦，我不是人呐！不，那不够啊！你一个人哪够？得多叫几个来陪嘛。不够。是不够。你想要几个？哎，起码得4-5个。那好，我把隔壁的李太太叫来，楼下的张太太叫来，那个老远那个张大婶是啊，我叫来，那还有刘姥姥要叫，刘姥姥叫来，这些都是抬杠专家，跟你聊的绝无能场，够不够？拜托，不够我再叫人。怎么会跟你讲不通这个道理呢？人家要的是女人呐，都不是这个。哎呦，我不是女人的。不，我要那个年轻的女人嘛。好，你看这个狐狸尾巴给露出来了。对。上酒家。最终的目的是为了年轻的女孩，是不是？你们这个男人呢，我告诉你，天下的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，我告诉你。哎，这话不能这样讲啊。我告诉你，那去酒家，看到漂亮的妞，把钱当纸一样到处乱丢，对不对？这儿丢那儿丢，那怎么充面子是吧？你充。我告诉你，你们这个男人有时候啊最要不得，到那个地方去呢，把钱不当钱，对不对？你少去2-3趟酒家的话，咱们家呢，咱们家这个一年的这个家用就出来了。哎呀，这条账你要会算嘛，你别老讲我们女人买什么衣服。今天听菲菲这一席话，搞得我一身汗。男人应该感觉到惭愧。对。为什么要把这个钱拿到外面去乱花？对，痛改前非。哎，我们奉劝这个喜欢上酒家、喜欢交际应酬这些男士，钱虽然是万能的，而且它很好用，但是你要用在刀口上。这个钱才能发挥真正的功能。对极了。从今以后咱们少上酒家，少去这个花钱。对，我可以多买一件衣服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啊。不是奉劝各位。